是，第一个小朋友表现很好，我们接着走，好，很好，眼神有点涣散哈，好，接着走就好了，对，好，接着走，好，都很好，一个一个都接着走，不用等他。啊，你们国小的小朋友怎么都这么优秀？好啊，不要飞哦，手不要甩哦，很棒！啊，越来越快了，慢一点，你会被追，慢一点，你手甩来甩去了。好，最后一个小朋友，请你走到小香米的面前来。好，你停下来。如果你走到一半，狗狗突然跑过来闻你，就像小香米现在这样一样，怎么办？你会觉得很紧张，对不对？请你眼睛不要看着小虾米，也不要乱动。有没有发现小虾米闻完它之后就觉得，这个男生很无聊，我走掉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不要理它，它闻完就会走掉。我问你，如果狗狗走掉了，你可以很开心的跑走吗？不行。对，不行。所以好，很棒，你就像刚刚一样，慢慢的离开就。